秋定南山记张我，作者明和然。北山别温里，温者自伊业。相望数定歌，心随颜飞灭。秋阴复无起，天是清秋发。时见归春人，三行渡条血。天边思玉泽，江畔酒如月。河东载酒来，江水中央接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